大家好，我是和睦润坊的刘毅。豆腐是我们日常生活中最常见的食材，别总是红烧着吃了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简单而且又好吃的做法，不用油炸也不水煮，出锅后香气四溢，嫩滑入味，下酒又下饭，保证让你吃一次就念念不忘。大厨今天分享详细的做法，喜欢的朋友可以试试。首先准备一块豆腐，我们这儿也就2块钱，最好是用卤水豆腐，也就是老豆腐，吃着口感好，味道香。接下来改刀，先切成薄薄的厚片，稍微要厚一点，然后再切成细细的粗条，不要切得太粗，也别切得太细，像这样烧出来更容易入味，而且成型好。全部切好后装入盆中，先放入1勺的食盐和2勺的老抽，再倒入100度左右滚烫的开水，先浸泡10分钟。放入食盐不仅能够增加底味，而且还可以使豆腐更加的有韧性，老抽能够很好的上颜色，而且通过浸泡可以去除一些豆腥味。接着准备少许的干辣椒段，倒入开水先浸泡上，这样干净而且又出味道，炒制的时候还不易糊。接下来准备小料，生姜和大蒜适量，把大蒜先拍破，生姜也是拍破，然后再切碎，这样在炒制的时候能够很好的出香味。切碎后装入盆中，小葱几根清洗干净，增加香味又搭配颜色，改刀切成段。没有小葱的，用蒜苔或者是青蒜苗、韭菜都是可以的。切好后装入盆中，再准备少许的猪瘦肉，增加鲜香味，先片成薄片，然后再摆码整齐，切成细丝。最后再切成小丁，感觉偏粗的可以稍微剁细一点，不喜欢吃肉的朋友也可以不放。剁好后装入盆中，接着把浸泡过的辣椒稍微清洗一下，可以看一下这颜色特别鲜亮，水已经变得有些浑浊了。倒入蜜肉中，先控干水分。豆腐通过10分钟的浸泡，看一下颜色已经变得非常的黄亮了，而且很有韧性。然后倒出控干水分，把水分尽量控干点，这样在煎炒的时候避免油到处乱溅，烫着人。食材准备好后，接下来起锅烹饪。起锅先把锅烧干，烧至锅底发白冒烟，放入1勺的植物油，先把锅润透。润透后盛出热油，再放入少许的凉油，在锅底撒上少许的食盐，这样煎豆腐的时候就不会粘锅。接着把控干水分的豆腐倒入锅中，把豆腐尽量铺开，这样受热均匀，煎出来颜色好看，而且味道更香。先静止5秒钟左右，再晃动锅底，让其受热均匀。一面煎至大概2分钟左右，煎出香味，煎至微黄，再翻面煎另一面。翻面再继续保持中火煎至2分钟，煎干多余的水分，煎出香味。煎至2面微黄先盛出来，锅中再次放入少许的油，油热后下入肉末，先煸炒出香味，炒出多余的水分。炒至肉末稍微发干，油脂清亮，接着下入控干水分的干辣椒段，炒出多余的水分，炒出香味。不喜欢吃太辣的朋友就少放一点，或者是不放。
炒至辣椒段儿变色，接着下入少许的香辣酱，炒出颜色，炒出香味。接着从锅边烹入少许的料酒，去腥增香，而且可以使酱汁的颜色更加的红亮好看一些。再放入10克左右的生抽酱油，提味提鲜，少许的蚝油增加鲜味，继续翻炒，炒出酱香味。保持中小火，把酱汁翻炒的时间稍微要长一点，炒至酱汁亮油，这样味道才会更香。接着倒入适量的开水，保持大火烧开后，先熬制1分钟，让各种鲜香味都能够很好的释放在汤中。调味放入少许的白糖活味提鲜，小半勺的胡椒粉去腥提味。接着倒入煎好的豆腐，用勺子稍微推动几下，让豆腐都浸泡在汤汁中。俗话说千滚豆腐万滚鱼，豆腐烧制的时间稍微要长一点，这样才能够很好的入味。盖上锅盖，保持中小火烧至3分钟。3分钟后打开锅盖，这时候汤汁已经见少了，把火稍微开大一点，开始收汁。收至汤汁见少，再用少许的水淀粉割个薄芡，让豆腐吃起来滑嫩而且又入味。收至汤汁粘稠，颜色鲜亮，再放入小葱段，稍微烧制下就可以了。这样做出来好看，而且味道还香。最后放入少许的香油、花椒油，增香提味。稍微推动即可关火出锅，装入盘中。哇，这颜色看着就很有食欲。喜欢吃豆腐的朋友，这个做法一定要收藏。非常的简单，而且又好吃。这样一道简单家常、鲜香微辣、滑嫩入味的肉末烧豆腐就做好了。更多家常菜，请关注刘毅美食。感谢您的支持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帮忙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收藏。我们明天再见。